明明平时动力给大点就浮头，需要时猛催油门却翘不起头。其实只需要调整一件事，就能从这样变成这样。放慢点，注意看，用手臂将车子往上提，最多只能将车把提到胸口位置，而且后轮还会因失重丧失抓地力。其实不要把翘头想成抬高前轮，而是当作拉住车头，让后轮往前走，这样的往上旋转才是高效翘头的真相。你学会了吗？一起来练习吧。